去年呢，我们的广告片里说到，春天的雨终于下完了，你什么时候来呢？此时此刻，我们的品牌代言人杨洋来到我们贵州安顺金城茶茶园，欢迎我们的杨洋。Hello， 大家好，我是杨洋。今天呢，也是特别邀请到了我们贵州金城茶董事长助理兼北区区域总裁张总。大家好，我是金城茶张中华，也是欢迎杨洋来到我们金城茶茶园。今天呢，我们杨洋是替咱们的广大网友来探寻感受我们的金城茶园，把我们贵州安顺的好茶推荐给我们广大网友以及粉丝。想问一下杨洋，咱是第一次来到我们的茶园吗？是的，是第一次来。那我们也都知道呢，西南地区是最早采茶制茶的一批，对不对？我们张总。是的，1980年，由这个科研人员在我们贵州的这个云头大山发现了一颗茶籽化石。那经鉴定呢，它也是全球唯一一颗的一个茶籽化石，至今呢有164万年。什么是茶籽化石啊？茶籽的话呢，其实就是这个茶树的种子。贵州除了刚才提到的真化石，那我们还有活化石，就是指古茶树群。我们贵州拥有这个万株以上的这个古茶树，那也奠定了我们这个茶叶的起源。茶叶起源中国，中国茶源于贵州。哇，真的是感觉到非常的自豪。这边呢，就是我们茶园的一个小葛师傅。我们采茶主要是一个工艺，主要是提采，所以它是不能捏是吗？对，主要是不能掐，能掐，因为掐的话呢，它会破坏这个整个茶叶的一个细胞壁。然后在经过晾晒之后呢，它这个根部呢会发黑。就这样。是的，提采出来的茶叶呢，就保留的比较完整，会很美观。感觉很新奇，其实很少能够接触到这一方面吧。在之前的认知里，可能是觉得会用这种捏采的方式采下来，然后其实今天学到是一个提采的一个方法。这样的话，就是大家可以看到更加饱满的一个茶的一个形状嘛。对的。这一片土地感觉环境非常的好，然后也非常的清新。在这样的一个大自然的一个环境下，我觉得我们的茶叶一定会茁壮成长的感觉。是的，高山云雾出好茶，所以我们贵州茶的话呢，在这种环境，包括阴天，包括多雨，其实这个是茶叶非常喜欢的一种天气。像是我们贵州安顺的土壤非常适合茶叶生长的。那我们杨洋也是可以来猜一下，就是咱们脚下的这片土壤，它是酸性还是碱性的呢？我猜是酸性的。是的，酸性的土地，然后种出来这个碱性的茶，所以我们日常的话多喝茶也可以调理这个我们人体的一个酸碱平衡。是的，是的，是的。起到养生的一个作用。特别棒，特别好。这棵呢，就是我们这片茶园主要的一个福鼎大白的一个茶树。然后当然呢，这个也是我们整个的金城茶万亩茶园的一个小的一个缩影。那我呢，作为金城茶品牌，也希望杨洋呢能够认领一棵茶树。好的，我们看成功。对的，认领成功。今天呢，金城茶专门为我们杨洋打造的我们的露营基地，那我们要不要来尝试一下，给我们的各位金城茶的粉丝来 DIY 两杯专属饮品？没问题，我是昨天晚上才到的嘛，所以我昨天晚上到了之后，我就去尝了一下我们当地的特色的美食。那我们都知道贵州它是以吃酸为名的，我有选择橙子，然后还有青柠，还有我们当地特色的就是贵州的一个小番茄。要很酸吗？要很酸吗？粉丝朋友们，如果爱喝酸的，我们可以啊多放点柠檬片。接下来是要放百香果。这一杯加入的呢，就是我们金城茶的冰果绿茶。大家呢可能都会认为冷泡茶呢会不如这个热泡茶好喝，其实实际上呢，冷泡茶它的茶香会更明显，那水的温度低，茶叶的这个酸涩的碱它稀释出来的就比较慢，所以这样的话呢更能感受到这个茶香。哇，很好喝哎。而且虽然说我们刚刚杨洋加入了三片柠檬片，但是没有感觉特别的酸，而且整个颜色都感受到夏日在海滩的一个感觉，就是让我想起来了之前看过的一部电影叫夏日摸摸茶。那你既然这么说了，我们就叫夏日摸摸茶吧。
那我们接下来第二杯茶也是啊，我们杨洋给大家已经把材料都选择好了。这个是安顺比较特色的火龙果。对的，是的，是的。看来您是做工作了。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安顺关岭的火龙果，它也是地理标志性质。把我们这个火龙果直接放到我们的杯子底部铺个底，再加入一点我们的冰块。接下来重头戏来了，倒入我们金陈茶，我们冷泡茶的一个茶汤。这次呢，我们杨洋选择到的是我们的白桃乌龙啊。这款白桃乌龙的话呢，它的配料本也非常干净，那就是白桃加入这个乌龙茶，它非常适合我们久居办公室的人员饮用。最后点缀一点紫罗兰汁。非常的这个清新，包括整个乌龙茶的一个茶香呢都已经完全的表达出来，还有我们这个安顺火龙果的一个味道，然后融合起来呢非常优秀。那我们杨洋呢也是可以给我们第二杯 DIY 饮品来起一个专属于他的名字。因为我觉得我们今天的整个场景是非常像油画般的美丽嘛，然后我给他起个名字叫莫奈花园吧。我感觉第二杯咱们是不是可以直接金陈茶考虑直接量产了，对不对？安排啊。其实平时的话也很少有这样的机会吧，对，去让我做这些事情，然后特别是在一个环境特别好的一个我们的茶园里边，这样的一个露营的一个状况，我觉得很开心吧。如果说咱们各位粉丝呢，你想知道我们杨洋的具体 DIY 步骤的，也是可以注意查看我们的短片哦。今天实际上也是5/21，除了是一个很浪漫的节日，也是我们的国际茶日，对不对？所以说呢，咱们金陈茶这次活动呢，也是希望能够让我们越来越多的年轻人能够了解到我们传统茶文化的知识。一代人毕竟有一代人喝茶的一个习惯嘛，所以说咱们的冷泡茶实际上就是一个非常新潮的一个饮茶方式。中国茶新视野嘛，能够来到这儿和大家共享这样的一个下午，我觉得很开心。然后我们下次见，拜拜。拜了。好的，拜拜。